注意看，这不是小帅，今天不讲电影，他是历酒师马少，来到台北市松山区一家有着小巧精致空间的餐厅，氛围轻松舒适，以独特的创意料理和优质的用餐体验闻名。这里的菜单结合了意大利和地中海风味，西班牙腊肠炒小卷、牛脸夹肉酱波浪宽面、羊溪意式面疙瘩，推荐搭配几款清酒。清酒的氨基酸衬托意式料理的丰富层次感，肯定是绝妙的组合。无论是干口的或是不会甜的清酒，绝对会带给嘉宾们另一番新奇的美好体验。这里是超难定的黑马小厨。